说哦，因为我就是说，啊，你打扫啊，你就叫我啊，那我就去叫他，哎，我在打扫哦，你要不要帮忙？啊，等一下，哎，过了2-3个小时，他还是没有出来，这是青少年呢，青少年才会跟爸妈说，好，等一下。对啊，然后你知道吗？我问他，然后我问他，他一直都不帮忙，那我到最后我就懒得理他。已经忙完了。但是你知道吗？他也会说2个字，你一定有感的，离婚。我在那边用吸尘器很大声啊，他也不是不知道我在打扫啊，他有时候还会走出去装水呀，去拿食物啊，看着我，然后再进去房间。我视而不见，充耳不闻呢。这个我看起来干干净净的，最干净就是人干净净。你看我这个就是都是毛毛了。Matter 哪里谁不会有呢？衣服是不是马丁洗的啊？对。哎，你们连垃圾也是马丁倒。你该不会是男主外女主内吧？是我们2个一起倒哦。我们是这样子，我们在客厅有那种大的垃圾桶，公区的，我一直都是在那边，然后都是我在倒的，一直倒，没有，有时候他现在有比较好。这个整理房间，马丁是很像我小时候的爸爸，他就突然一大早上8、9点起来，心情不好，然后就突然就开始。哎，这么好的品格，丢东西啊，心情不好就整理房间呢，好的，心情不好就刷马桶。但是就是一大早了，我还在睡觉，他根本不问的。另外一个，等一下，另外一个，客厅都是他在占用。我回家的时候，我都在我的房间。那这个客厅，不管你躺在哪里，都是猫毛。这不是我养的猫，他的 DJ 的那台跟他的电脑都搬进去客厅，客厅变成他的办公室。我都没有在用。OK。所以你就只有用房间。我的使用者要付费。要付出，使用者要付出，这是合理的，是合理的。但是我们客厅他也是在那边躺着看 Netflix 啊什么的，我打电动啊。你每天看到凌晨啊？我确实占用那个客厅比较多，而且还用我的 PS5看房间嘛，我是觉得在那里。对啊，我觉得你就是他每次带回来就直接往房间，对啊，他就是躲在房间打电动啊，玩音乐啊。客厅没有我的份啊。可是我反而觉得我们也会一起打电动啊。你们这样很适合住在一起，因为反正他就忙他的，你就忙你的。对，一个喜欢客厅，一个在房间。Justin 要控诉马丁的事，非常不注重饮食。我跟你讲，我不知道你会认为说北欧。是瑞典人，你知道他们连出门，他们都会先看外面是不是有隔壁的出来，还会再出来，对不对？有电梯有人就假装说哦，我拿个东西。很喜欢自己的空间跟他的隐私嘛。对。我遇到的欧洲人，不管是少侠、德国人、德国、瑞典，超级不注重隐私，真的。少侠是真的。我们在美国的话，我去敲你的门，也是哎，瑞士人，瑞士也是开放到不行哎，开放到开你的门，你在里面玩什么也不管你的。比如说，如果我去敲他的门，我会先敲，咚咚咚，哎，有回应了，哎，有穿衣服吗？我可以进去吗？有，哎，开门进去。是，对，是。马丁是那种，砰砰砰，我一会怎么了？就开门了。他敲门，我咳嗽，他也开门进来。咳嗽那应该要怎么样？也只要有一点点的声音就进来。口水，咚咚咚，就放屁也出来。就他这种行为有导致很多困难啊。你只锁门嘛？对，你为什么不锁门？干脆锁门嘛。我觉得你毛病好多哦。没有，我不锁门也是让他觉得说，我觉得如果我锁门，就代表说防备他了。你在做坏事情，是不是？对。那已经变成说，比如说也是隐私，人家是成人，干你什么事？对啊，所以我真的很像妈妈。他在里面看到他家的事，哎，小贾斯汀跟他顶嘴，他揍他。对。然后揍爆。就我有一次有一个女性朋友，她来家里，然后我刚好借她一个房间换衣服。OK。Selena Gomez。结果我让她在里面换衣服，就马丁敲咚咚咚，那个女生以为是我，她说怎么了？啪，又开门了。哇，比我早还看光了。哎呀，你气死了！我都没有进，我还要问她长怎么样？气死了！买回来的公仔被别人打开。后来我就想了很多方法。好，怎么弄？一个方法是，他有时候敲门，然后
都不懂我的回应，开门，那我就会脱裤子给他看。他反而门就关起来。对，啊不想看。他会说啊不好意思，关起来。另外一个是像少侠，他以前也是这样，就冲进去。他不敲门哦，他是直接不敲门，对，他直接进来，他直接走进来就是我的，对，他就学会了，对，就这个方法，我就开始学佩德罗。OK。少侠以前更夸张哎，少侠德国人，他明明没有住我家，他早上8点。开我房间的门啊！他为什么会出现？来干嘛？这边好闷哦，去开我的窗户就离开了啊！哇！你们这些外国人真的很奇怪哎，欧洲人，你们真的好怪哦！而且你还在睡觉，他帮你开完窗户他就走了。对，说我房间太闷了。我有一次晚上我在我的房间，他怕你闷死了，我就开灯嘛，我在看书啊。他走进来太亮了，关我的灯走掉了。我在看书。太亮了，他也要管啊。少侠跟马丁的共同点就是他们都很喜欢照顾别人，不管你需不需要，真的，不管你要不要。这个朋友还有好有坏啦，有好有坏。因为我们就是有一个冰箱嘛，那冰箱当然是要塞一些食物嘛。对。然后因为这样他是不煮饭的一个人嘛，他都是点外送，每天都是外送。有时候啦，有时候。哦，好了，一年有3天会煮饭的，至少有3天。对。但是好，重点是。因为这些外食，他常常也吃不完嘛，就塞冰箱。那怎么塞呢？就真的是完全就是塞进去。像我常常在那边，我会打开，然后看一个大盒的披萨盒。我打开那边一片，不对，一片披萨你拿出来放在一个盘子，有一点包鲜膜什么，你为什么一整盒都要塞进去？没办法，步骤太多了，太难了，就是太多。然后你塞那么多的剩下的食物在冰箱里面，那你是不是应该要吃？不吃至少要丢嘛。我每一个月都是在清冰箱，都是在看一些那种吃一半的食物，常常是发霉了，已经绿了啊，然后那在发酵过程中，哎，懂在做酒，披萨又不会拿来这样吃。马丁，那你肯定不会喜欢我那里，我那个大冰箱哦，然后冷冻库有没有？里面竟然有什么呢？冷冻的海鲜。虾，还是冰箱坏了？是我2女儿还没有嫁人以前就。他小孩现在快1岁了，到现在还在。里面已经有一个生态，对不对？自己的小孩不会臭啊，它是冰的啊。我有一天呢，终于因为那个想说啊，把那个看能不能拔出来，一拔太快，啪，还砸到我的脚。那整块冰块砸到脚有多痛，你知道吗？我坐在那个地板上，我差不多半个钟头。然后很 confused， 为什么我的人生？不是，我在想，我养这么多孩子要干嘛呢？对啊，最后养我就好了嘛。海鲜来砸我的脚。对，何必？就跟你说生一个嘛。你晚一点有空吗？要不然过来我那边。冰箱整理一下，海鲜不行，因为除了这个冰箱之外，我也是常常，比如说我早上要喝咖啡啊，拿杯子或什么的，我就会发现说，所有的杯子跑去哪里？我的筷子，所有的筷子不见了，到底跑去哪里？我就要去敲他的门，你这里有没有杯子什么？然后他会在那边的5个杯子啊、盘子啊，一堆筷子。我们只有4个杯子而已啊，我们有很多5个哪里来的？不是，那筷子怎么？那你筷子拿那么多干嘛？就有时候吃饭啊，有时候要绑头发什么。我没有在房间，永远都不拿出来洗一洗放回去。那你们不要一起住了啦，算了。要了，我们是很开心，很开心。我们是蛮开心。他迟早这样下去哦，第3次世界大战是美国跟瑞典搞出来的。但是他们今天很可爱，他们说没有，我们还是要继续住在一起，所以他们定出了生活公约，尊重彼此隐私。这个一定要的。可以。接着敲门问我有没有在穿衣服嘛？对，有没有穿衣服？对，要听到说啊，请进。对。好，第2条他说只修坏掉的东西。房东要卖掉了，我们不要再重新弄那个新的东西了，我们就修坏掉了。但你这我怕你做不到，要不然你为什么不把贾斯汀修一修？我也觉得，我试过修很多次，就是修不好啊。没有坏掉的就不用修了。OK。修不好。第3个，不要干涉我的事情。好，不要管我。这也是隐私的部分。美国人最重视隐私。没有，这个是我，比如说我在厨房，他就突然出现，你在做什么？
他怕你搞砸了。相信你，要怎么煮？为什么这么煮？对，哎，你鸡蛋没有退冰你就打开了吗？你不是应该先这样炒吗？这不是应该先解冻吗？关你屁事！哎，它真的是很碎，所以它就是婆吗？又不是你煮，也不是他煮。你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了吗？我想和你分享一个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很重要的理由。台湾言论自由有中天才完整，请立刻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， 跟我们一起守护台湾。多一个下载，就多一份力量。